Hello， 大家好，我是讲故事八代。今天咱们这期厉害了，咱们这期接着讲三岛由纪夫的短篇小说啊。今天咱要讲的这本集子叫做《仲夏之死》，那必然我今天确实也会提到《仲夏之死》这本集的同名短篇名作《仲夏之死》啊。但是在讲到《仲夏之死》之前呢，我想先讲跟它的主题有冥冥之中暗合的三篇小说。我觉得这三篇是我从这个短篇集子里面，我个人觉得非常精巧啊，不能说他们特别优秀，但我觉得特别精巧，而他们的主题冥冥之中有着相似的地方。好，那讲到《仲夏之死》之前，先聊一聊叫《翅膀》的这个短篇小说。很简单啊，《翅膀》就讲青春期的男孩子和女孩子有两个人互相喜欢，他们两个还是一个表兄妹还是堂兄妹的一个关系，有亲戚啊，亲戚关系，然后互相喜欢，都觉得彼此是肉体是世界上最纯粹最美好的东西，所以他们两个呢，就突然产生了在各自心中都产生了幻想，幻想说对方的后背啊，可能长着翅膀啊，象征天使一样的翅膀，光明纯洁，给予对方温暖和爱啊，那种感觉。然后呢，这个男孩子有一次还趁女孩子洗澡时候啊，隔着那个毛玻璃那个门呢，想偷偷看，但只能隐隐约约的看到有什么朦朦胧胧的水蒸气一般的下面的东西，但是他没有真的看见，但是他以为自己看到了，他以为那就是翅膀。但作为咱们正常人来讲，那肯定显然咱们有个常识，人类是没有翅膀的，对不对？除非你是那个科幻片里面那个 X 战警里面那个变种人，对不对？人正常人没有翅膀，但他们两个却都产生了这么一种虚假的念头。注意，这个念头是虚假的，但是这个虚假的念头带给他们的情感是真实的，情感是真实的，就是我幻想啊，你有1000万美元。啊，虽然你真的没有，但是这个虚假的念头让我产生了对你的友好的感觉啊，让我对你照料无微不至，我幻想的咱俩能成为好朋友，你能分我500万美元，对不对？我对你的感情是真实的啊，由虚假的念头产生了真实的感情，是这么一种底层的一个关系啊。他们两个就这么继续的好着，然后突然有一天呢，这个女孩子很不幸啊，当时处于一个二战时期，然后那个日本被空袭，女孩子在一次逃生当中被炸死了，很惨，脑袋被炸掉了，然后女孩子炸掉了，只剩下那个躯干，就是跪趴在地上，然后那个躯干好像还动了几下，就好像这个躯干是带有翅膀的样子啊，就是这么一个，就是你看三岛由纪夫笔下把这个极致的惨烈和翅膀这样的美的意象联系在一起，这个是三岛由纪夫一贯的作风啊，就是极致的美和极致的这个惨烈是相并行的。这男孩子呢，知道这个事儿就非常非常的沉痛，而男孩子呢，他们两个人都显然知道自己身上是没有翅膀的，此前他们两个啊都是明白人，但都幻想对方是那种无比美好的存在。但从这个事儿之后，男孩子因为心灰意冷，然后感觉就是人生灰暗了之后，男孩子突然感觉到自己的背上有了翅膀，这个翅膀带给他的不再是纯洁美好，而是像沉重的枷锁一样，就古代什么那个《水浒传》里面，给人戴上枷锁，林教头风雪山神庙啊，这种感觉像沉重的枷锁一样，沉沉的压在了自己身上，翅膀变成了一座大山，一座悲剧的大山压住了他。故事就结束了，啊，就是你看，由一个虚假的一个幻想，引起了真实的感情。这个真实的感情，当它破灭之后，一切的美好都被砸碎了之后，然后反而诞成了是一种，真实的丑陋的感情。因为之前那个由虚假的翅膀产生的感情是特别美好的，而砸碎了之后，变成了反而他感觉自己有一个翅膀一样，他真的相信自己有一背上有一个丑陋的悲惨的翅膀。这种转化从虚无的美好到好像转化成了真实的丑陋，这种转化的过程真的是让人拍案叫绝。这种就是因为一个大的变故，这是突如其来的一个灾难啊，突如其来的让人产生了这种跨越虚假和真实的这么一种变革，而且同时也是跨越美丽和丑恶的这么一种变革啊。这是翅膀，先接着讲下一篇。
第二篇也很有意思啊，叫做离宫的松树啊，这个很简单，故事非常简单了啊，一个单亲母亲啊，年轻的单亲母亲啊，单身母亲，然后呢，她就是有一次之前去一个公园玩啊，公园玩，然后碰到一个男孩，男生吧，他碰到一个男青年，好像要非礼他啊，就是要调戏他，然后这个女孩子呢就跑掉了，觉得这个你男女授受不亲的，你怎么敢非礼我啊，这个样子。那后来有一次呢，然后这个女青年呢，回家就想，我是爱着这个男青年的呀，这个都不可思议，这不是一个想要非礼他、调戏他那个男青年，但是这个女青年呢，可能是出于一种饥渴感啊，出于一种饥渴感，她过了很久很久之后，所以她此后也很多次的再想回到这个。公园里，这个公园里就有一棵松树，他想在一个松树旁边再次遇到这个男青年，但很多次都没有遇到，但终于有一次了，遇到了，这他给碰上了，哎，又碰上了，哎呀呀呀，这是已经过了大概一两年时间，这个女青年咔一下认出来了，哎呦，这有意思啊！然后男青年其实已经忘了嘛，男青年怎么可能对一个陌生女青年这么有心呢？他当时只是想调戏人家一下嘛，他可能也是没控制当时的欲望哈，根本没有说多么深刻的那个感情。但是当时逃跑那个女青年啊，现在带着孩子来到公园，却牢牢记着男青年的面庞。他说："哎呀，当时就是你呀！我告诉你啊，当时我要向你道歉，是我对不起。当时我应该让你继续下去的，因为我爱着你啊！啊，好，这个女青年呢就想这么再续前缘啊，非常有意思。这里面的虚假是什么？同样讲到真实和虚假的问题。这个小说讲到的是虚假是女青年对男青年的那一份期待。"他以为男青年是爱着自己的，你爱着我才要非礼我嘛？你喜欢我嘛？至少你喜欢我的肉体嘛，对不对？但是没想到这一次，男青年在这个松树旁边，他是要等人的，他等的是另外一个女子，他真正的约会对象啊。这个男青年早已经忘了这个单身母亲了。这个女青年看到另外一个女子来了，啪家，理想落空，啪家，这个心灰意冷。但是呢，他们还接着聊天，这女青年还很镇静的跟男青年聊天，说："哎呀，你们交往挺好啊，然后你们是不是想要一个孩子呀？"然后这个男青年和女青年都说："啊，是我们也打算要一个孩子来的。"然后女青年就心思就活络了，心思活络了，她眉头一皱，计上心来啊，计上心来，心生一计啊，三十六计啊，走为上策。她真的走了，她说："哎，我去旁边去上个厕所，还是买个东西什么的。"然后呢，你帮我照料一下我的小孩子，我小孩子大概可能就是2、3岁吧，啊，小婴儿的一个状态，就走了，一去不回头，再也没有回来。她把婴儿就是遗弃给了她暗恋这个男青年和他的女朋友。哎，这个是怎么回事？对不对？这非常荒唐一个事。在我们看来，就是一个这个抛弃自己孩子跟女青年，他为什么抛弃？他自己心里面有一番解释，他心里面是这么想的：我把孩子留给他，相当于这个孩子是之前是由我抚养的，那后来由这个男青年抚养，相当于我和这个男青年共同抚养的这个孩子，约等于我们两个成家了，约等于。这个孩子的父亲就是这个我暗恋这个男青年，约等于我们两个在一起了，是这样一种感觉。你看这个女青年到最后，她用一个阿 Q 精神一般的这个虚假的这个幻觉来给予自己幸福啊。她知道男青年对她的爱是她完全幻想出来的假的，但是她更进一步，由此进一步发展下去啊。他说："那我就一假到底，我干脆把咱们两个的孩子都整好了，对不对？就像咱们很多男生一样，刚跟女孩子说第一次见面聊天，还没说你好 hello 呢，就开始想象两个人孩子叫什么名字了，对不对？这个女生就是那样子的。哎，我刚这两年来刚见到这个年轻人，我就把孩子塞给他，硬塞给他，说这是咱们俩共同的孩子，就强行把虚假变成真实，强行让虚假的念头给予自己。"真实的回馈，把这个念头相当于就是像黑客帝国一样，我强行吃下了一种药丸，这个药丸是我自己喂给我自己的，自己做出来的，让我抛掉真实的世界，沉浸到那种虚假的幻想中去啊。这个离宫的松树，这个结局是这个单身母亲用幻想让自己获得了一种幸福啊，不同于翅膀里面那个。他是因为一开始是美好的幻想，但翅膀结局是美好的幻想变成了丑恶的幻想，而丑恶的幻想变成真实的压在他内心深处的一种心理疾病啊，这么一种，这个是一个是悲剧，一个是闹剧吧，一个是闹剧。
那还有一篇，第三篇叫猜字谜，很简单，就是一个酒店的一个服务生，然后他每天看着形形色色酒店的人来人往啊，有一天那个一个贵妇人吧，贵妇人和她的这个男伴，也不知道是老公还丈夫还是男朋友，反正是男伴住进了这个酒店里啊，然后这贵妇人呢，然后想表现出一副就是很冷高贵冷艳的样子啊，然后呢有不小心贵妇人那个离开酒店时候把一个房间的钥匙给带走了啊，然后呢这个酒店这个服务生呢就给这个贵妇人就是那个留言写信啊，是想把一个钥匙给那个要回来，说但是贵妇人呢不小心在把钥匙给寄回来的时候又寄错了，寄成贵妇人在别的酒店的另外一把钥匙啊，然后这个酒店的服务生呢就逐渐的，因为他一开始就观察这个贵妇人，他就其实对贵妇人有一种心生情愫，因为这个有点类似于什么，有一种偷窥的心理啊。你住在酒店里面，你是我的房客，但其实属于一种你在明处我在暗处的感觉啊。你在哪个房间，我虽然没有在房间里装监视器啊，那时候也没有监视器，但是这个男服务生是有一种掌控者的感觉，有一种偷窥者的感觉，他就像有点像类似于金基德的电影里面那种经常出现的偷窥的角色啊，偷窥角色，所以他是迷恋上了贵妇人了。然后他以为贵妇人给他寄来一把错的钥匙，是想贵妇人那个想跟他单独约会啊，对贵妇人对他也有意思，就是这个男的嘛，总是会这样，总是会误以为女的会对自己有意思啊，就去了。发现没什么意思，没什么意思啊。然后贵妇人说呢，等下一次啊，下一次我在哪个时间再去你们这个酒店啊，再订你们这个房间啊。然后贵妇人就把钥匙给他，然后约定好了啊。然后这那个男服务生就苦苦的等待。好，贵妇人下次可能是想在我们酒店里啊房间跟我们跟我就欢愉一场，欢愉一晚，对不对？但其实呢，下一次贵妇人来了啊，是那个约定的日子来了，而且是那个自己来的，好像是。然后呢，贵妇人这次来，就是她一直在房间里也没出来，也没叫这个男服务生。故事就这么结束了。他们两个人，这个男服务生，他幻想中，他的虚假的幻想是贵妇人对自己有感觉啊，想勾引我啊，想跟我上床，但完全没有。啊，这个故事其实是以一个就是一段倒叙的形式出现的，因为开始是这个男服务生已经结婚了，然后那个旁边的朋友问他说：“哎，你老婆不太漂亮啊，挺丑的，是个丑女，为什么？”然后男服务生给他解释说：“啊，从前有这么一个故事。”然后讲到这贵妇人再也没有出现，离开酒店之后，他男服务生也没跟贵妇人联系，很快男服务生就跟一个丑女结婚了。这讲的是什么？一个虚假的幻想。让他产生了一种很高的期待，但是这个期待破灭之后，这个男服务生心灰意冷，那我就随便娶一个丑女就好了，了过此生，对不对？但是跟咱们一般常识不太一样，就是说，咱们往往比如说武侠小说里面或者言情小说里面，一个人爱着另一个人，那往往是经历过了这个山盟海誓，生离死别，然后另一个人或者是死了，跟你天人两隔，或者是劈腿了，或者是离开了，怎么样？然后你经过这种痛彻心扉的分手，才会说我心灰意冷了，对人生对爱情无望了，我才会跟别人在一起，对不对？但是这里面三岛由纪夫的这个猜字谜这个小说里面。为什么叫猜字谜呢？就是这个男服务生误以为这个贵妇人给他留的字条都是种谜，表达爱意的谜啊，但其实完全不是。那这个短篇小说里面，这个男服务生这种落差，在我们看正常人看来是不可思议的。你只是在意淫人家，好不好？你在幻想啊，人家根本没有发生跟你发生任何的，就是肉体或者亲密关系，一种亲密的稍微暧昧的对话都没有，统统都没有，你就这么幻想人家，对不对？你要这么幻想的话，那我每天能失恋好几百次，对吧？那个我喜欢的迪丽热巴、杨幂、张韶涵、梁静茹啊，他们怎么都不跟我在一起啊？我每天就伤心欲绝，对不对？你问题是人家根本来也没有跟你发生任何关系，对不对？就是。所以这篇小说讲的什么？就是这个男服务生，他有一种盲目的虚假的幻想，而这种盲目的虚假幻想，在三岛看来是美的，是美的。就是，这种有盲目的虚假的幻想的人，其实在往往代表他内心有火焰一般的这种冲动，而这种冲动和欲望，在三岛看来是。可以接受的，不是说这个违背社会道德，或者说不是说我们应该批评的压制的，不要压抑这种东西。相反，有这样的意志的人，他才
更可能做出一些惊天地泣鬼神的事儿，但是因为这个人确实是没有能力，对吧？你换一个比方说，假如说这个人是当时的日本的首富啊，是一个亿万富豪，是个政界的要人，那他有这种欲望，就跟他的位置相匹配，相当于就是一个人的能力和欲望相匹配的。而这个男服务生，他这个欲望满足了一个好人的一个，或者不能说好人嘛，满足了成为一个英雄啊、伟大的人物的一个要求，但是他没有这个能力，没有这个社会地位，导致了他的人生的悲剧，这是他巨大的一个悲剧，就是相当于眼高手低嘛，眼高手低啊，这个悲剧同样也是由虚假跟转变成真实啊、到来的。虚假的是他误以为的那个贵妇人对他感情，而真实是两个人完全没有感情，他陷入了那我就彻底破罐子破摔了，陷入了这么一种谜团啊。所以都讲的都是虚假和真实的这么一个关系，让人虚假的东西会让人沉浸在这个世界的某一方面，而真实出现的种种东西会让人看透这个世界更加千姿百态的见微知著，更加更丰富的细节。就是你如果只看到一个方向的虚幻的东西，那你可能就忽略到了世界上的其他的种种的细节。而真实向你扑面而来的时候，当真实向你扑面而来，你很可能承受不住的，因为太多信息，太多信息。每天其实从这个意义上讲，我们每个人每天都在不断的执行一个什么样的行动呢？过滤信息，就像你每天刷 B 站一样，你首页那么信息，你不可能挨个看，你眼睛、你的思想不自觉的会过滤掉很多信息，对不对？你很多事情，你不可能说我每个视频啊，我都要花5秒钟、10秒钟，我分析分析这个视频好不好，我再看，不是这样的。首页比如说一屏出现6到8个视频，你可能这个视频你搂半秒钟，你大脑自动把它过滤掉了，这是一种潜意识的过滤啊。那这过滤有没有道理呢？很可能是没有道理的，就是你潜意识的，你无意识当中把它过滤掉了。而有的视频你就说啊，我真的还对它很感兴趣，我就花了好几秒时间，我才激起了我的兴趣，然后我好好的看一看，然后真的看完了这个视频啊，就像我的视频一样，开玩笑，对不对？就是你大脑中人会过滤掉这个东西，所以其实我们每天接触到这个世界，早已经就不是客观那个真实的世界了，都加入了我们一定的虚假的成分啊。但是。当冲击来临的时候，当很多很多的冲击到达你的大脑，而且是这个世界真实的冲击之后，人会变成什么样子？那这个就是仲夏之死想给我们阐述的是一个问题。仲夏之死阐述的问题，这个小说太好了。这个小说首先，这个小说的主人公啊，这个女生昭子啊，昭子就朝阳的朝嘛，她是多音字，也是朝阳的朝啊，我们叫她昭子好了。昭子她并不是变态。啊，你看，跟很多那个三岛由纪夫小说里面主人公不一样，很多小说主人公三岛由纪夫描写的，不管是男是女，都有一定的变态的一个性格，或者说特立独行的，或者反社会的，或者是怎样的种种孤僻的人格。但昭子不是这样的，他完全不是一个变态，他就是一个正常的这么一个人啊，正常一个家庭主妇吧，有一个孩子，不是有一个老公三个孩子，不是有三个老公一个孩子，反了，有一个老公三个孩子啊，都相当生活很正常吧啊，也没有表现他生活有什么好有什么不好，很正常，三个孩子都不大，最大的孩子可能也就6岁，然后小一点的就是5岁，再小一点的3岁，大概是这个样子。然后呢，因为啊家里面就是孩子比较多，然后也照顾过不来，那个正好呢她的老公有一个妹妹啊，然后这个妹妹呢就来到她家住在一起，这妹妹没有出嫁啊，没有出嫁，虽然是个老姑娘，然后她可能也妹妹也心高气傲没有嫁人，然后就来到了她家帮忙带孩子，然后这个相当于姐妹俩呢生活的也很和谐啊。然后有一天呢，昭子在家里睡觉的时候，然后妹妹带着三个孩子去海边玩，海边浴场啊，也不是那种大风大浪的海边，是浴场嘛，洗澡的地方，那当然不会很大风大浪，但是就意外就来临了，意外来临了。大孩子啊，就是最大的那个孩子，带着就是第二大的孩子，带着第二大的孩子去海边浴场玩，然后比较小的孩子因为那个比较胆小嘛，害怕，就在岸边远远的看着，然后这个妹妹就看着三个孩子玩，然后前两个孩子，大孩子和二孩子，就被一个海里面一个大浪卷跑了，就死了啊。再等在妹妹再回过身来，看不见孩子踪影了，只看到孩子的这个泳裤啊，悲剧就这么发生了。然后妹妹呢，妹妹一时间也
咔的昏厥过去，他经受不了这么大的一个打击，昏厥过去，然后被那个村里面这个海边的这个酒店的人带回来，带到酒店的房那个庭院里，开始实行人工呼吸啊，人工呼吸，然后这个事儿也惊动了昭子，小昭昭子昭子也这个心急如焚，然后呢，妹妹经过很长时间抢救，没抢救过来也死了，就是同样这一天死了两个孩子，死了一个大人，死了三个人啊，这是悲剧就这么突然起意料的发生了。第一个很莫名其妙的是，这里面讲了一个人非常奥妙的一个情感是，昭子在事后回想起来的时候呀，她在当天那个下午，她确实忽略掉了一个事儿，就是当院子里的大人们开始抢救这个妹妹的时候，昭子的注意力也跟着众人只集中到了妹妹的身上，昭子当时也忘记了，哎，我那两个孩子呢？当时那个下午抢救的时候，所有人都忽略到了昭子有三个孩子，而现在酒店的房间里只有一个孩子，那两个孩子去哪儿了？没有人在意，因为所有人的注意力都在这个濒死的亟待抢救的妹妹身上。尽管最终也没有最终没有抢救回来，但是大家注意力还是被夺去了。好，到了大概可能是几个小时之后了，昭子这才和众人才想起来找那两个孩子，但是已经找不到了啊！昭子拼命的朝大海奔去，说我的孩子还在那个大海里的。然后到了第二天什么时候，然后日本的警方才下海，才把孩子的尸体捞上来啊！这两个就是巨大的一个悲剧。那第一层说的是一个什么？刚才那个莫名其妙的说了什么？就是说人他的思想他的状态。是明显的100%的会受到公众和社会的影响的。你生活在一个什么样的环境里，那这个环境其实就有深刻的影响力。就比如说，在这个环境，大家现在都在讨论什么超级女生啊，比如说超级女生，那你很可能你不管喜不喜欢吧，你很可能就忽略掉其他的综艺节目，比如说什么有嘻哈，对不对？什么新说唱，就是比如这些其他，我随便举个例子，这些东西就是你人会被社会这个舆论带着走。比如说你现在这个微博热榜上前10名是什么样的东西，那你自然而然就忽略掉其他没在排行榜的那些东西。啊，这是人很容易受到这个舆论的影响，而这个舆论的影响也往往这个指代的是什么？就是说，昭子她日常的生活她是不加思考的，她的思考是非常正常，她是一个不是一个变态啊，她是说注意她是个正常人。但是就这篇小说最厉害就是说，一个正常人他原来的生活是有多么的不可思议，正常人的荒谬一就是他的观点他的视角会受到大众的这个影响，而产生了一种狭隘的这个认知的错觉啊。当这个悲剧发生之后，昭子整个人，她当然性情会有一些改变啊。然后她的老公之前不在这个酒店里，然后老公从远方，然后当然也就是坐个电车赶过来了啊。老公也想这个安慰她，但是也没有什么无能为力。这个老公的形象其实是也是就是一个怎么讲呢？就符合社会上一般认识上讲的这种家庭的一个顶梁柱，一个大丈夫的这么一个形象哈。跟妻子也没有什么这个抱怨但是他也想安慰自己呢，但也不会怎么安慰啊。那昭子呢？从此之后，昭子遭遇这个大变故之后，她整个人变成一个什么状态呢？变得敏感。哎，她之前没有对这个世界有很深的这个察觉。这就是我刚才讲的，当真实的世界突然向你袭来的时候，昭子平日里跟咱们所有人一样，都是像我刚才讲的。用无意识、潜意识在过滤这个世界的所有的信息，我只选取那些我在意的，我感觉好玩的、有意思的、对我有意思的、有帮助的信息，我在过滤它。但是当这个惨剧发生之后，他再也不可能像往日那样平常的活着了。那些巨大的冲击，每时每刻都在冲击他。比如说，他路过卖泳衣的店，他就会想起死去的孩子；他看到大海也不可能；他看到别人家孩子在玩玩具，在路边玩，他当然也会受到种种的冲击。这就是昭子现在状态，就是从前这些信息是对他来说是熟视无睹的呀，熟视无睹的，可以说是会被他排除掉的啊，是属于虚假的信息，不用在意的信息，他只吸纳那些他所认为的真实的信息，但现在真正的真实信息来了，真正的生活，我告诉你，不是一帆风顺的，是有种种的会刺激你的东西的，对不对？你平常我们以为我自己是个强大的人，无所不能的人啊，我内心无比强大，但真正刺伤你的东西出现的时候，你内心留下了一个阴影，而一朝被蛇咬，十年怕井绳。
生，这个东西会反复的出现你在你生命里，反复的出现。那同时呢，昭子跟老公的关系也产生了一些不和谐啊。昭子，她跟老公不再像以前那么的亲密，她有时候会把老公就是这个两个人也没什么可说的啊，拒之门外，然后两个人各干各的事情啊，两个各忙各的事情。而昭子呢，同时这两个人有共同的什么呢？就是对剩下的那个孩子啊，无比的好啊，对剩下这个孩子就是留在这个小朋友非常的好啊，小朋友。在这里面是一个什么小朋友想要什么玩具，想要什么好吃好玩的都给他买啊，得到了空前的满足。因为这个家庭其实原来是挺有钱的，一个中产之家，老公挺能挣钱的。那一下子少了两个孩子和一个大人的开销，那显然是更加富裕了。更加富裕，这这么说不太对啊，但确实是这个家庭没有什么金钱的压力，没有什么金钱压力。那这个小作为对比啊，这个小孩子他从来也他因为他年纪小，他也从来没有用潜意识过滤掉什么东西，他的世界里一切都是真的，他的世界里没有所谓的说我要过滤掉虚假的东西，他的世界一切都是真实的。那正在这个小朋友的视角看来，诶，突然之间爸爸妈妈能答应我所有买玩具的要求了，我很开心，诶，我好开心啊。这小朋友并没有说因为丧失了两个兄弟姐妹而感到而有什么特别的这个难过啊。这小朋友仍然爱玩啊，不管是去海边玩还是什么的。小朋友在这个作品里是一种真的是天真无邪、纯真浪漫、至纯的一个存在。当然我理解，这是可能每个人小时候都会是这样的一个存在，像天使一样，小天使一样，对吧？所以小朋友没有受到，几乎没有受到什么伤害，而反而是他到最后是小朋友处于什么样的状况呢？我甚至不知道要买什么玩具了，我想要的爸妈都有，都给我买了，我真的是无欲无求了，我甚至走在街上没有什么要买的新玩具了。这点我觉得真太有意思了。因为我过年那时候跟我女朋友回她老家，然后她亲戚有一个那也有孩子吧，就可能是小学一二年级左右的孩子，那上街上那可劲儿要玩具啊，那可劲儿要玩具，那真是就是这个死活不走啊。所以我对小孩要玩具这个事儿，我真是这个表示这个深深的这个有理解。我小时候不是这样，我小时候这个老懂事了，不要玩具。但是你说说后在《仲夏之死》里面这边发生了仲夏这个惨淡之后，这小朋友他仍然保持着纯真无邪，他没有任何改变啊，他甚至觉得我欲求满足了啊。他你看，而作为对比的是，小朋友欲求满足了，母亲昭子，他的欲壑难填，他变得贪得无厌。一方面是对于他不断的在自责，在责怪自己，是我当时出现了什么错误。当然，这种自责在现实中其实是并不是真的责任嘛，不是真的，但是他确实想通过自责来让自己获得一种解脱嘛，对吧？他其实想解脱，想走出来的，他并没有说不想解脱，或者说他因为他咱们前面说的，他不是一个变态，所以他真的是想走出来过正常的生活。那么首先他想到的一个方法，就是也是很多人都想到的方法，那就是把责任揽到自己身上，通过自责来获得一种心理安慰，说这些都是我的错。那曾经也有很多老人讲过一句话啊，日本人老人可能也这么说，叫什么万事由天命啊。那昭子在此刻不相信，诶，昭子此前是相信的，昭子此刻我一切一帆风顺，他的人生其实是不用动脑的啊，我老公给我赚钱，然后我来养个孩子，我的人生其实是按部就班的生活，我不用怎么动脑，不用考虑说我的人的主观能动性啊，所以万事由天命我是认可的。但出了这个惨剧之后，如果你再把这个惨剧推给老天爷，那我觉得我解释不通，昭子觉得解释不通的，因为我没有犯什么错，老天爷凭什么惩罚我，对不对？那凭什么我的邻居那个、他们都没有遭遇这个悲剧，而我遭遇了呢？万事由天命从此在昭子的世界里消失了。你看，这个是也是一个由真实世界的出现带给他的一个转变。就我们以前都是可能很多人都是岁月静好党，觉得啊这个世界很好，但殊不知这个世界上还有大批的人是他们在负重前行，他们承担了那些概率上的灾难，对不对？那现在概率要降临到了昭子头上，所以他必须要刨根问底，说这个概率是怎么来的。就是你看我们很多人现实中很多人觉得，哎，你这个人怎么这么轴啊，这么倔强，你殊不知别人的轴别人的倔强是他的理由的，他生来可能没有这么幸福，
它不是一帆风顺的，所以他万事万物他都要寻求一个最优解，才能让自己的生活变得更好一点点，更好一点点。我要买一个性价比最高的东西，我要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老师，这个班来教，我比较选一个很好的一个超市，很好的一家公司什么的。因为我穷啊，我不像你是富二代，你有挥霍不完的钱，我不像，所以我万事万物都必须要找个最优解。而这种寻找最优解的过程中，就会把我们训练成一个相对来说更理性，更愿意动脑啊，更愿意刨根问底的这么更有逻辑性的一个人。而庄子正是从这个过程中，从一个不动脑的一个人，逐渐走向一个有逻辑而且敏感的人。他这个就是他这个过程中，庄子的这个寻求解的过程，寻找过解的过程，同样的，他的理智和情感是同时在增长的。他既是在努力的分析自己的情况，同时他的情感也变得更加勃发起来。此前他的情感可以说，比如说是一个中位线的一个水平，一个大多数平均数的一个状态。那现在他的情感点就变得，他可以变得更加易怒，也变得更加的难过憔悴。那同时呢，他有时候也变得更加快乐，就是他这个时候，你看他招子，他也在寻求其他的快乐，包括他跟他其他的闺蜜朋友一起去看什么女子那个话剧团演的话剧啊，他也喜欢这个人家的那个别的女演员。他其实招子，这个过程中也产生了其他的一些欲望。肉欲、情欲也产生了，当然还没有走到出轨的那一步，但是招子在这个过程中，因为这是一个最大的刺激，就是灾难性的悲剧，不光是刺激了他的自责和难过的心理，那同时自责和难过是一种很强烈的感情，这个强烈的感情也一以贯之的像三岛所讲的其他一样，什么绝对的负面和绝对的正面往往是相挂钩的，绝对的灾难和悲剧和凄美往往也背面往往你多跨一步就会走到绝对的对幸福的追求，绝对的对欲望的追求，对美与爱的追求上来，这是挂钩的。所以当巨大的灾难，现实中的灾难打击到昭子之后，昭子不光是变得难过和自责，他也产生了对这个大千世界更多的欲望，他想走到更多，去体验更多的事情，包括昭子是一个变得有一个情节跟另外一个长篇小说《爱的饥渴》里面很像，《爱的饥渴》里面的主人公他死了老公之后，来到了一个公婆家里住着，乡下的公婆家里，然后邻居家比如说带着孩子在街上走，他就咒怨那个邻居家的孩子，你怎么不早点死？你赶紧死吧！他这种心理，而此时此刻，昭子也同样有这种心理，他看着别人家的孩子，他也希望你们怎么不赶紧死了？你的孩子赶紧死掉了才好呢，都是这样的心理。人在你看，本来是一个很善良的、很好的一个人，但是因为死了我的至亲的人，一个是死了老公，一个是死了孩子和这个老公的妹妹之后，这个人就变得说，我其实是期望这个世界上的灾难越来越多的，我期望别人过得不好。过得不幸来陪我，这个想法其实咱们扪心自问，每个人心里或者多少都可能有一点，就是说他隐含着是什么，也是一种嫉妒。之前我们讲过三岛由纪夫很多，包括天人五衰里面，他的核心的情节、核心的思想就是出于嫉妒，同样的也是如此。因为我变得不幸了，那此前咱们是平起的啊，也都是一样的幸福，那你还不变，而我变得不幸了，那我必然会嫉妒你，而这个嫉妒你会变成了一种内心的一种诅咒，一种愤怒，一种责骂，你怎么不早点死，这样的一种感觉产生了，也是这样的感情。而这样嫉妒的负面的感情，此前也是在昭子的生活里不曾出现的啊，就是你还岁月静好的时候，你觉得哦，我们要 love and peace 与人为善，当你真的没办法当一个岁月静好的时候，你还能 love and peace 吗？很难，非常非常难。当铁拳落在你头上，当你被封在家里两个月的时候，当没有人给你送菜送饭，小区任何人也不管你的时候，你还能说这个政策是好的吗？你还能说这个一切都是对的吗？你还能说就是我能忍受，你怎么不忍一忍呢？对不对？那就很难了。就是昭子这样的感觉。当真实的生活来临的时候，他此前那些被他顾虑到的虚假都重新的出现在他的眼前，他这次真正面临了真实的感情。可以说此前他生活在一种虚假的感情里，这个虚假的感情可能是一种泡泡圈，一种肥皂泡，
把他自己包裹在一起，让他隔离开世界上这些苦恼。但是当仲夏之死来临的时候，一切都行不通了。那他也会走过来。他一开始无所事事，他可以寻求寻欢作乐，他更多的是寻求一种感官上的享受啊，我要去寻求各方面的刺激。同时我在家里也不停的责骂自己，也跟老公谈论说，哎，怎么回事。好，这是他的一开始的一个中间的状况。但是到后来，三岛由纪夫把这个整个人寻求解脱这个和忘却的过程写得非常非常好，非常非常牛逼。到后期，昭子怎么办了？昭子已经他进入一个新的阶段，他开始觉得那种只沉溺于在感情世界里和欲望世界里的所谓的赎罪和想走出来的情绪，已经不再能满足自己了。他想通过什么？他想通过真实的工作来走出来，哎，他去更进一步了。因为一开始你看，很多人在一开始遭遇灾难的时候，他变得是什么呢？我不愿意做真实的工作，我每天躺平，我无所事事。就像很多警匪片里面，一个警察他的同伴死掉了，这警察就玩物丧志，然后辞职了，在家待着喝酒不干，对不对？很多成龙电影里都是这个形象。但是后期的时候，再来一部牛逼在此。他又写出了这个人，当真正的时间到了之后，他开始要走出来的时候，第一步很明显的迹象是什么？他开始捡起了针线活，昭子开始努力的缝补家里的衣物，开始像当年她的老公的妹妹一样，哎，帮着家里做针线活。这里面其实有一个暗喻，我认为是一个暗喻啊，只是我个人的想法啊，你可以有自己的想法，是什么呢？当初她老公的妹妹来到了这个昭子的家里，按理说，一家三口几代人是没有妹妹这个角色，不是一个典型家庭的形象的。但妹妹的出现，恰恰是像是一块补丁一样，填补了家里的裂开的缝隙。因为呀，这个一般的家庭，男女主人之间可能会有一些不和谐的因素。两个人如果真的是情投意合，当然好，但大多数家庭可能并没有那么完全的情投意合。那这个时候呢，需要一个粘合剂。当然，现在孩子还小，显然还不能作为一个粘合剂啊。但是这个时候，妹妹的出现让家里多了一种粘合剂，妹妹可以和这个夫人昭子之间进行一层女性的之间的沟通。同时呢，她也和她的哥哥可以和这个家庭的男主人。和哥哥之间做一种兄妹之间的沟通，妹妹的出现其实刚好稳定了这个家庭的结构，让本来处于空中楼阁的一个家庭多了一个稳固的一个支点，多了一个支点，让这个家庭变得稳固和谐。所以这个妹妹就像补丁一样，看起来是可有可无的不该存在的一块补丁，但是正是因为补丁的存在，让这个衣服变得更加的结实。她虽然可能有点碍眼，但是它却是依附必要的一块补丁，这是我对妹妹的一个形象暗喻的理解，就是那个补丁的角色。从此以后，昭子想到啊，妹妹当年给家里缝补这么那么多衣服啊，那我也要缝补，所以昭子承担起了补丁的角色这个形象。昭子开始给她唯一留下这个小孩子开始做很多衣服，做很多衣服都她亲手缝制的，这个衣服多的穿也穿不完。赚什么完开始帮家，甚至这个昭子勤劳的让女佣都没活干了哈，家里本来有个女佣但没活干，昭子勤劳到这个程度，她这开始意味着昭子开始真的走出来了，她开始走出来这个悲伤的局面，不再沉溺于这个欲望和悲伤的不断的自怨自艾当中了，不断沉溺在那个当中了，也不再想着出轨啊什么什么事了，她真的开始干活了。而这个时候干活呢，虽然是干活，但是却有一种机械般的感觉，他并没有说像咱们说沉浸在这个情怀啊理想主义事业当中，没有，赵子只是机械性的干着活，这个干活跟真正的这个就是恢复成正常人还有一定的距离，因为真正的正常人干活实际是带着目的的啊，说我给家人做一顿晚餐，我要让我的老公更加快乐，他回来就能吃到晚餐，他很开心啊，我是带着这种情绪饱满的情绪在干活的。但此时的昭子他没有带着饱满的情绪，他只是唯一的想着说干活能填补我无所事事的时间，能让我有事儿做，能让我不想着曾经那些悲痛的事儿。好，这又是这个阶段。那到了下一个阶段更厉害了。到了下一个阶段，他真的开始忘却了，时间可能过了一两年的时间，真的开始逐渐的忘却了。然后他这边已经也给那个比如说
原来的孩子，包括妹妹，都是挖好了坟墓，然后也埋葬好了，安顿好了家人，安顿好了家人，种种，过了有一两年的时间，一年多时间过去了。那昭子现在她真的已经开始忘却了当年这个事儿。这个时候昭子想的是什么？哎，啊，原来悲剧也是可以会被遗忘的呀。哦，悲剧也是会被遗忘的。那说不定到了很久之后，当我再看我死去的两个孩子和丈夫的妹妹的时候的这个死亡惨剧的时候，我会不会所持的立场跟社会大众当时大众舆论看我家的立场是一样的吗？是什么感觉？就是隔着一个感觉啊。当时社会大众看他家这个悲剧，当然属于一种八卦、一种卖单的心态。那显然是我没有办法感同身受的。所以到昭子这个时候，昭子真正她有所启发了，她经过。他快要走出来这个悲剧的时候，他想的是：哦，有朝一日我也会把这个悲剧跟我自己的正常生活相隔离，我们两个就隔离开了。我仍然记得这个悲剧，但是他对我的伤痛其实就完全消失了，他不会再影响我的决策了。比如说以后我很可能像别人正常人一样，我也能走在街上，能看着卖泳衣的那个店，我也能看大海，我也能看别人的小孩、别的玩具什么的，我都可以正常的熟视无睹了。昭子这个时候突然意识到这个事儿，就是说人是会被生活磨练的，所谓的提高他的这个抗击打能力的，抗击打能力就是说。一开始一个惨痛的悲剧，降临的时候，我们把它以为这是我占据我自己最核心的一个东西，最最最最最核心啊！就像你高考失利的，有可能，对不对？但是当你很多年过去了，你已经成为一个公司的正经的员工了，你可能觉得算什么呀？不就是高考失利吗？当时那个事儿对我影响也没那么大。当时我看当年的自己，就像我看一个别人，就看我像一个网上那个普通网友一样。哦，就这么回事吧。你高考失利了，那就失利吧，就是这种感觉啊，就是这个感觉。所以他这个时候意识到了这个事儿。当我真正接纳了真实的生活，我真实生活相当于帮我提高我内心的强大的意志力的时候，我反而更上了一个台阶。但这个台阶也让我，同时也让我陷入了一种新的迟钝当中，让我适应了那个新的状况。到那个时候，我又能构建出一个自己的肥皂泡，构建出自己的一个泡沫，一个虚假的圈子了。到那个时候，这是一个不断的这么一个循环的过程。那意识到了这个时候，也意味着昭子真的要走出来了。所以他也有点害怕，说：“哎，我那个样的话，我会不会是有点冷酷无情的？我会不会就是跟那些大街上的普通人一样，你都忘却了？这种忘却会不会让我丧失掉做母亲的那种职责担当呢？”所以他也是内心有责任的，有这种担当的啊。所以这也是不矛盾的，就是他一边是想要忘却，同时他也想啊，忘却之后的我还会不会是原来的我？他想的这个事儿。那故事的最后是昭子提出来，突然跟她老公提出来，我们一家几口要再到那个海边去啊，再到原来就是那个悲剧仲夏之死发生的那个悲剧那个海边去，再去那块旅游，再去住一下那个酒店啊。老公很不理解，老公很不理解，就是哎，怎么回事儿？你这是你这你之前你不是说这个很害怕见到当初的情景吗？现在你怎么突然又这样了啊？说明这个说明什么呢？老公这个反应说明了一方面，仲夏之死对昭子的打击远远大于老公，远远大于老公其实并没有经受昭子所经历的一方面就是惨痛凄惨，然后折磨自己再走出来这过程，老公没有接受，没有经受，只是昭子经受了啊。同时也意味着，老公其实没有陪着昭子走完他这么一个内心的过程。老公其实只是他们两个这个夫妻的感情，从这句话表明，老公其实是没有昭子更强大的。老公虽然在社会意义上他是一个赚钱养家的一个人，但其实老公在内心上他只是表面上一个这么一个男性的社会角色，但其实他是外强中干的，他没有经受这么一个惨痛的一个悲剧的一个打磨和洗礼，相反昭子经受了啊，所以老公没办法理解昭子。那老公只想的是，哦，我听说呀，之前有很多那个犯罪分子，他们总是希望啊，在犯完罪之后，再过了一段时间之后，再回到犯罪现场，然后品味品味犯罪现场的那个美妙啊。我老婆昭子会不会也是这种感觉呢？那我就陪她去吧。她这个理解，老公的理解啊，有一定的道理啊。犯罪分子回到犯罪现场啊，就是人对这个当时他发生惊天地泣鬼神的这个事情啊，他是有一定的，就是有一定的斯德哥尔摩也好，还是一种虐恋也好，他有一定的这个喜好，他怀念这个东西。
但昭子真正想回到那里是想做什么呢？他当然昭子没，当然他虽然表面上他愧疚，但是他内心里知道自己不是罪犯。昭子真正想回到那个海边，我非常能理解他啊，我非常能理解他。我可以说就是这个感受我是理解的。昭子真正想做的是什么？想体验悲剧再次来临的感觉。但是注意，不同的是，注意，他只是想体验悲剧再次来临的感觉，但昭子并没有想让悲剧再次发生。这个时候昭子和带着这个他们的新孩子也已经出生了，昭子在这个两年时间也已经生下了一个新的宝宝，还是个女儿，她很开心。生下了女儿，在孕育女儿的过程也是昭子不断的忘却旧有的伤痛的过程，这个是非常非常合理的一个过程，孕育着新的生命，忘却了旧的悲痛。昭子真的走出来，女儿降生，女儿已经一岁多了，昭子带着女儿和老公这个时候又站在海边，昭子抱着女儿，然后老公隐约觉得昭子在期待着什么。故事到这里结束了，但期待是什么三岛由纪夫没有告诉我们，没关系，我告诉大家，昭子期待就是我刚才说的，他想再次体验一下当初的悲剧是如何发生的。因为他想的是，当初呀，不管是妹妹也好，还是我那两个孩子也好，还是我当时的不在场也好，面临那么一场突如其来惨剧，大家是没有任何防备的，没有任何做心理预警、心理建设，没有做任何这个警示，没有这个预期的啊，没有防备，所以才会被那么一场悲剧所打倒。但是昭子，我现在我已经建构成了内心坚固的堤坝啊，我有堡垒，我有堤坝，我有一个强大的心理。我经过这两年的时间，我从一个凄惨的一个混沌的浑浑噩噩的状态，我从一个歇斯底里的状态，我走出来，我慢慢的变得有更多的思考，有更丰沛的感情，也有更强大的意志。我真的走出来了，现在我也有我的孩子，我有了我的新的希望。那么，当悲剧再次来的时候，海浪再次来的时候，我应该能抵抗得住。他想的是这个事情，所以。注意做一个区分的是，昭子内心并不希望悲剧再次发生，他是正常人，不是变态，但是他其实是想体验体验当时悲剧发生的情景是什么样子的，他想体验这样的一种感觉，就是说第一次悲剧来的时候，所有的人都没有抵抗住悲剧，好，没关系，现在我希望海浪再来，但是我坚坚固固的站在这里，和我的老公抱着我的孩子，我们不被海浪打倒啊，即使打倒了，即使我们溺水了，但是我也有信心站起来，我也有信心拯救我的家庭。啊，想的是这个东西。他甚至想的是，即使有人死了，但是我也不会再那么软弱了。想的是这个事情。注意区别是说，他想的是，即使如果灾难再次发生，我也会变得强大，但他并不真的期待灾难，是这个意思。这个有一个类似的电影，是郭富城的，叫《西家侦探》。啊，郭富城年轻的时候，他还是个小孩的时候，他亲眼好像是还是什么时候，他看着他爸妈啊，或者是他不是亲眼见到，可能是他听说他爸妈是好人嘛，然后被坏蛋绑匪绑架了，然后他的爸妈在一个绑匪绑架他的仓库里被车就活活给撞死了，还是怎么样？加上当时这样一个惨剧，郭富城是记忆非常深刻，所以郭富城长大之后当了侦探，他向绑匪报仇的时候。他到最后一刻他没有了结绑匪，反而给了绑匪机会啊！绑匪说，当初我这么搞死了你爸妈，好，我现在还要这么搞死你，然后绑匪开着车也想把郭富城撞死啊，一个大铲车什么，一个反正是一个很复杂的一个装置，郭富城也是就是九死一生，危难之际，但是郭富城在当时在朋友的帮助下，也凭借郭富城自己的意志力，他化险为夷，他成功击退了绑匪。郭富城当时为什么要把自己置于那么一个险地呢？他并不是说想死，郭富城真的是想惩治绑匪啊，他想成为英雄，郭富城不想死，但郭富城想让自己置临一个跟当初的父母同样的一个险地，一个困境，他郭富城是想告诉自己，我已经不是那个一朝被蛇咬十年怕井绳的小孩子了，我现在即使面临跟我当年的父母同样的处境，我也能轻松应对，我也能战胜邪恶，战胜绑匪，是这个样子，我也能战胜惨剧。郭富城想要的是这个东西，他想要
通过这个事儿证明自己，我走出来了，我战胜了人间惨剧，战胜了真实的世界，战胜了这个巨大的铁拳，是想通过这样的例子。因为如果我不能再经历一次跟当初一样的困境和惨剧的时候，我其实没办法验证自己，哎，我到底是不是厉害了呢？对不对？如果你只考了一次失败的试，没有第二次考试，即使你学历再好，没办法验证啊，我必须得再考一次满分，我才能证明自己，哦，上次的考试不是我的最终人生答案，而我有更强大的实力，这一次我才告诉自己，我真的成为了一个更好的人。昭子想要的就是这个。所以这个《仲夏之死》这个小说其实是在三岛所有的小说里面其实是有一个最美好最美好的结局。他整个讲了昭子的这么一个从谷底再回到真正的强大的这么一个过程。我是讲故事的八代，感谢大家收看，拜拜。